哎，不要以为你真的来吃喜酒嘞！喜酒。啊，很开心，今天是森林系，然后终于有机会来到宜兰，这应该是我今年宜兰的唯一第二场了，上次有来过，不过是这次的特别的巡回，就特别还是选了宜兰这个点，要不然去年的话好像只有来过成品嘛。真的很少来宜兰呢，每次去台东一定会经过，可是就是没有留在这边一下下。常来呀，常来。你们有土司流吗？来来。那个怕了，对。而且我带那么多新娘子，他们很怕你。都是。不要怀疑。你让我开心啊！不要抢，不要抢！不要这样了，聊起来了，我这个表演了，好不好？跟谁讲话？我本来想认真的。人家都是突然的爸爸。好，那。唱第二首，这完全没有心情了，我们聊天好了。好，听歌忍耐一下嘛。来，这首歌录在哪里？掌声。